大家好，我是老周，欢迎收看 NBA 节目。今天呢，我是来填说人话系列的一个大坑子，讲一讲精酿啤酒的风格分类。就算是有这样一张细节丰富的啤酒风格图谱呢，我估计我们也很难弄明白这个复杂的啤酒分类里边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儿。就是那种你的眼睛说看懂了，但你脑子说不，你没有看懂的那种感觉。几千年演变下来的各种复杂的情况交织在一起，使得啤酒风格上的变化过于复杂了。所以呢，我希望今天做这样一期视频，来帮助大家快速的去理解精酿啤酒分类里边这些复杂的知识。制作视频不易，允许我占个十秒钟带个货。世界啤酒风格图谱第二版，截图扫码去 NBA 小程序就可以购买现货。OK， 那么接下来请抛开你脑子里所有对啤酒的传统的固有认识，一起来接受一个全新的啤酒世界观。首先你要明白，啤酒最最最基础的分类是上发酵的艾尔和下发酵的拉格，它呢是靠酿造工艺来进行区分的。那么这两种工艺的最根本差别在于酿造的温度和酵母的种类。酿造艾尔啤酒的酵母呢漂浮在发酵桶的顶部，在15-25度的时候工作，所以又叫上发酵啤酒。那酿造拉格啤酒的酵母沉入发酵桶的底部，在15度以下的时候工作，所以也叫下发酵啤酒。这两类酵母在工作后留下的味道不同，所以艾尔和拉格在本质上有着明显的味道区别的。你可以试着想象一下这样一个场景，上发酵的酵母是在春夏的温度下工作，春夏盛产水果，所以艾尔啤酒也充满着水果和坚果的气息，青春洋溢扑面而来。而下发酵的酵母呢是在秋冬的温度下工作，冬天万物休眠，所以拉格啤酒非常的沉稳老练，需要细细品味去发现其中的味道。这里呢出现了两个风格，艾尔和拉格，那它们呢实际上是啤酒的最基础的两种形态。那么把这两个形态加起来，就是艾尔加上拉格之后呢，才是我们所说的啤酒。艾尔一词呢起源于古代印欧语言 ，ilu alu hilat， 是魔法呀、巫术、迷幻、喝醉的意思。那个时候人们把水能变成酒看作是一种魔法。而 beer 一词呢也是起源于古代印欧语言 ，bear booze bilsam， 生酿酒后人们剩下的酵母啊、麦芽残渣。人们认为这是上帝在帮助他们的佐证。虽然我们有两个地位平等的工艺，但是实际上艾尔的出现远比拉格要早很多。那么最早的时候呢，是没有 beer 的概念的，大家都是用麦芽和差不多的方式酿造啤酒，自然的温度啊，自然的发酵环境，靠大自然的恩赐得到一个这样的充满酒精性的饮料。没有啤酒花，没有科学应用的酵母，所以在很长的时间之内呢，能决定艾尔好坏的最根本的因素，实际上跟葡萄酒类似，都是从原材料的好坏来决定的。这里的原材料呢，一般指的就是水、麦芽和用来增味的植物。那在这个很长的发展过程当中呢，麦酒就是艾尔，又因为不同的政策和一些政治的因素走向了不同的方向。那几百年的时间里呢，大不列颠凭借着优质的六棱麦芽和碱性水源，他们的艾尔香甜浑厚，非常流行。比利时呢不产葡萄，所以把啤酒做得像葡萄酒一样，是给皇室喝的，这也影响到了修道院啤酒的整个风格。北欧寒冷不适合酿造艾尔啤酒，这推动了他们之后研究酵母，发展出适合低温酿造的拉格啤酒。那在1700年之前呢，伦敦的啤酒厂在酿造出来艾尔啤酒之后，马上就进行发货，这些啤酒被送到了各个酒馆老板手里。那么酒馆老板呢，又为了找到合理的方法去进行避税，所以他们把这样的艾尔啤酒分成了两种。那么一种呢是沉腐浓烈的 Old Ale， 还有一种是比较清爽干烈的 Mild Ale。那么这两种啤酒呢，实际上也是当时主宰了整个英国的市场。之后呢，随着工业革命的到来，工人阶级成为了社会的主体。那在码头的工人呢，每天要进行大量的高强度的工作，工作之后需要喝酒来补充体力和营养，所以一种便宜的浓烈的黑色艾尔开始在码头流行起来。它呢叫 Porter， Porter 是首款在酒厂进行陈化的酒，也是第一个能大规模生产的啤酒。它成功之后呢，又有了进化版本的 Stout， 也就是世涛啤酒，因为更细腻，也受到了高端客户的巨大喜欢。所以这两种黑色艾尔一时间就成为了英国本土销量最大的啤酒。之后呢，伦敦的啤酒厂开始用焦炭取代木材作为酿造的燃料，更多的热量使麦芽转化成发酵糖的程度大大提高，最终呢得到了一个颜色更淡、更透明、口味更稳定的艾尔类型 bitter， 这也就是我们所说的苦啤酒。那苦啤酒呢，实际上就是现在我们提到的 pale ale 淡色艾尔啤酒的前身了。同一时期呢，印度殖民地的啤酒需求量增大，艾尔被大量的运往印度。在运送过程中，为了防腐，酒商向艾尔中加入了大量的啤酒花 ，India Pale Ale 应运而生，这也就是我们所说的 IPA。那这种啤酒花味道浓烈的 IPA 呢，在英国也受到欢迎，所以英国本土开始出现加入大量啤酒花的 Bitter。那后来呢，随着烘焙技术的提升，可以制造浅色的麦芽，这种啤酒花味道明显的 Bitter 从此进化到了 Pale Ale。
他们呢在当时至少占到了四分之一的市场。再往后呢，沙俄的女皇进行了一趟欧洲游，从此爱上了世涛，想要把世涛带回到俄国。那这回呢，酒厂是为了防冻，加大了麦芽投放量，就把世涛变成了酒精度更高、口味更重的 Imperial Stout， 也就是帝国世涛。此外呢，还有一些特别小众的烈性啤酒也流传了下来啊，比如说 Barley Wine 大麦酒，比如说 Scotch Ale 苏格兰烈性艾尔啤酒，这些酒呢都是随着制麦技术的提升，开始有了一些长足的进步。比如说，经典清淡的 Brown Ale 棕色艾尔啤酒就是从它们演变出来的。那么上述的所有这些风格呢，实际上都是经典的大不列颠啤酒的重要组成部分。那德国有记载的啤酒起源呢，实际上更早，据说就算是罗马人传入英国的酿酒技术，也都是从日耳曼人那抄来的。那实际上在早年呢，德国也都是上发酵啤酒天下啊，香甜的小麦啤酒啊，带有一些咸味的酸啤酒古斯啊，还有低温的上发酵的艾尔啤酒，像 Altbier 啊，还有科隆啤酒啊。但因为气候的问题呢，他们不能稳定的去生产高质量的艾尔啤酒，所以在1551年，慕尼黑就颁布了一道法令，规定他们呢只能在冬天的时候通过低温发酵的方式酿造啤酒。然后他们呢还给这个酒起了一个名字叫拉格。于是从这一天开始，德国就变成了下发酵啤酒天下。黑尔斯坦啤酒呢就是德国下发酵啤酒的最经典代表了。捷克人效仿，然后进行了一些改进，得到了一个金黄色的酒体透明的皮尔森。那么这个皮尔森就奠定了当代啤酒的基础。其他的像维也纳拉格呀、慕尼黑拉格，其实都有着近似的味道。还有像全部使用了黑色烘烤麦芽的 Schwarzbier， 就是施瓦兹啤酒。这个呢是世界上唯一的一个黑色的下发酵啤酒。当然，其他的像每年冬天才能在低温环境下酿造的 Bock， 就是伯克烈性啤酒，这个风格的酒精度都很高。经过工业发展之后呢，还有了 Double Bock 呀、Ice Bock 等等一系列的衍生风格。那么我们近代呢，有过一两次啤酒酒精度的竞赛，基本上都是利用了 Ice Bock 的制作原理，通过冰器的方法得到了酒精度60多度的啤酒。慕尼黑的法案里呢，还规定像 Weizenbier 就是小麦啤酒这样的，必须使用上发酵来进行酿造，而且小麦的含量不能低于50%。因此口感非常出众，同时呢，还有一些加入了烘烤麦芽的黑色小麦啤酒的版本，向小麦啤酒中加入了更多口味的变化。啤酒呢是比利时的国酒，那么这个身处于欧洲中心的小国呢，虽然受到了周围所有文化的冲击，但是他们的啤酒还是依旧发展出了自己的特点。比利时这个地方呢不产葡萄，所以他们的宫廷要求酿造啤酒来取代葡萄酒的作用，所以一个是酸，一个是高酒精度，就变成了比利时啤酒的最大特点。早年比利时那些啤酒呢都是需要经过很长时间发酵的，冻成3-5年很常见，像野生菌发酵的蓝比克，像东法兰德斯地区的深色酸啤酒就是 Old Borne，还有西法兰德斯地区的红色酸啤酒 Red Ale， 都是比利时人中世纪就开始的最爱。他们呢用高脚杯喝啤酒的习俗也都是从他们宫廷里边传出来的。而那个时代老百姓的日常饮品是以瓦隆地区的特产赛松为主，这些出自传统的农舍小酒厂，有着微酸和马厩的味道，都是家底自酿的产物。我们上一期讲过的修道院啤酒，它最经典的三种风格呢，清淡细腻的单料啤酒，其实就是我们当代 Blanc 的金酒的前身。然后呢，黑色的烈性 Double 双料，还有金色烈性的 Triple 三料啤酒，都是精致细腻又浓烈的啤酒风格，也是目前比利时啤酒中最为主流的风格体系。还有就是特别浓烈的那种金色烈性艾尔，就是 Golden Ale， 以及像比利时风格小麦啤酒 Wheat， 都是比利时啤酒风格里面重要的组成部分。那如果我们把英国、德国、比利时这三个古典啤酒的阵营，视为旧世界的话，那以美国为首的精酿啤酒文化就代表了新世界。美国本来呢是没有什么啤酒文化的，有的呢就是那些工业化生产的拉格啤酒的生产线以及一些大的集团，这点跟我们中国呀、日本、澳大利亚、新西兰、加拿大什么都一样。但他们牛逼就在于他们把他们从欧洲学回来的那些古典的啤酒风格给进化了。那上世纪80年代开始呢，美国人一边喝着比利时的啤酒，一边，模仿欧洲人酿造古典风格的啤酒。同时呢，美国的啤酒花种植情况喜人，大量能产生热带水果香气的啤酒花陆续上市。啤酒世界经历了一次新的原材料进化，靠啤酒花的不同味道得到不同的啤酒呢，让美国的啤酒开始逆袭。然后呢，出现了新一代的家酿啤酒爱好者，他们呢不受到那些大型工业啤酒厂的条条框框，而是把古典的啤酒玩出了花。英式 IPA 呢加入了美式的啤酒花，变成了美式 IPA。全面加强的酒精度和浓度的 Double IPA 也出现了，又因为 Double IPA 太甜，出现了甜味减半，但是酒精度和苦味都不变的西海岸 IPA，
在降低口味只保留香味的 Session IPA 也出现了，还有比果汁还像一杯果汁的东海 IPA， 也就是浑浊等等等等，一个 IPA 就被美国人玩出了花。世涛呢也是新世界的另外一个玩物，基本型世涛基本上没有受到什么追捧，但帝国世涛就不一样，它被灌入了各种各样的烈酒桶进行陈酿，过桶以后就成为新的流行，而甜点世涛又被加入了各种甜点的口味，做得像网红饮料一样，然后呢畅销全球，圈粉无数。酸啤酒现在也是新世界的最爱，他们从比利时那里学到了酸啤酒的精髓，开始无限的放大，在金属发酵罐里边的呀，在木桶里边的，用乳酸发酵的呀，用野菌发酵的，包括时间长的几年发酵期的，也有几个月发酵期的。无论是强调尖酸的啤酒，还是平衡感十足的产品，反正靠了酸，一众小酒厂都已经实现了逆袭。还有呢，就是无所不用其极的创新，没有什么东西是不能被加到啤酒里面的，没有什么方法是不能用的，只要能得到一款新的口味的啤酒，一切都可以。这个就是我们称它为新世界啤酒的原因。最后呢，我要说精酿啤酒实际上大概有一两百种可以明确的叫得出名字的风格，那么我们今天讲的呢可能只是其中的一小部分，当然这一小部分是整个啤酒风格里面的一个主要的骨架，所以呢如果你想把这事儿挖得更深，那就需要你自己去尝试更多的啤酒。再回来看看我们国内，我们实际上经过了十年的精酿啤酒革命，从最初模仿美国到现在我们走出了一条自己的路，实际上已经取得了非常显著的成果，而且我们的产品已经不亚于世界顶尖水平。好了，那么今天的坑呢就填完了，下一期呢准备给大家讲一讲什么是 IPA 以及 IPA 背后那些有趣的故事，那么我们就下期见，感谢你的关注，爱你。